今天带你们看看，大部队再次出发去赶海的这天，当现场新扒拉出来的生蚝，配上现炖的五花肉鲈鱼锅，又能擦出什么样的火花？老子们啊，今天又迎来了赶海的时间，咱们今天继续出发啊！那么看看谁加入了俺们这个队伍，打个招呼吧，善姨。昨天我那个小绿关爆了，今天再换一个更时尚的小红。哎呀妈，今天赶海急忙火矬的匆匆忙忙的走，带上咱们的毡筒继续出发。看前期视频都知道善姨家离海离得比较远，都得坐车去，它不像俺家1波米就到海边去了。我今天跟2个赶海小能手去赶海，看看就能捡多少大货。今天是东南风刚转北风啊，早晨出来的时候乌云密布的，现在天空已经放晴了，像不像宫崎骏动漫里面的夏天？哎呦，我好看呐！准备打点酱头小海蛎，打点梨回家。你在打善姨啊？我上那边去撒嘛，有没有小螺？妈妈，有吗？他不能撒。妈，老子们上来发现大货了！看没看到这大货在这儿？大刺，你看，太不错了！我头一次在这个海边发现这个螺，冒烟螺好像是头一次看到，应该是下过来的老窝。哎呀妈呀，老子们蹬下来就有大货，不蹬下来没有，看都在这里，看不还有啊？哎呀妈，就这样小缝还都脏啊！你看这个小螺今天准备拉草去，我特别爱吃这个拉草的，那个小螺真好逮。这种辣螺它的身手都老敏捷了，它就喜欢站在一些像犄角旮旯呀、悬崖峭壁那一面的上他觉得那样的地方一般人找不着它。他是螺里面的智商高手，你看，这是举着一对儿小样，背着我在这谈恋爱呢。我哭了，老子们，今天这个海穷的呀，目前为止就捡了这么几个辣螺。以现在的形势我们分工非常明确，因为现在海水没有退下去，也捡不到什么东西。善姨就打点海里的，阿妈和我呢就准备捡点这样的小辣螺，能捡多少捡多少，只要咱不空运回去就行。捡的就是快乐，捡的就是开心。老子们估计海螺大军在我赶海之前就已经通知他们大部队了，说楠楠来了，快撤退。地铁管他们没赶着。你看看，就赶这么几个辣螺，肯定是一个没捡着啊！老太太走半道把我筐捡到了，我这是走哪愣呢？今天赶海达人，阿妈都说了，够捡一盘咱就不吵了，没有多少东西。今天这个海，哎呦我的妈呀，阿爸都来，没有东西吧？有生蚝你去那咱转站去捡生蚝得了。今天赶个海能转站800个地方。你看那边已经有人在那捡生蚝了，估计也是赶海管上没赶着，看在那扒了，能有点货。好几天没带咱们来扒了生蚝了，今天带咱们去扒了点生蚝。哎呦妈，你这老虎红眼的，这大上小梨都是一样。那边大生蚝阔一个老底筋了，走好走。哎呦妈，好久没来扒了，找找久违的感觉吧。溜干净呢。被他们扒了溜干净，管他们没有了。善姨来晚了，你看人家捡的老些，人家捡了2网宝呢，人家来的早，捡了好多。你瞅瞅人家扒了的，巨无霸！哇，你这老大货都要人家扒了走了，这不给我急坏了吗？老子们，咱来晚了，上老火了，都要去赶点小波了干什么？生蚝都没捡。你们明显能看到，以前从那种大生蚝壳，现在都变成这种小的了，连生蚝壳都没有了。这个是一个，2个。你看筐里就扒了一些小点也行。我捡到了个大货善姨，你瞅瞅，我以为今天管上我捡不着了，没想到捡个这么大的。爸。可我捡的大不大？大吧！原来这里还是会有惊喜的。
我往上扒拉扒拉，看有没有。三姨，你看，你看这老大，他在这板正正等我来捡它，他怪听话了吧？你就看咱这什么命儿呀，好命儿！这还有一个，我如果预计没有错的话，你看看，发财！你看看这2个巨无霸，又能捡到大货，你瞅瞅，回手套又套到一个，哎呀妈呀！我都不想用运气爆棚来形容我了。我刚才找的那个是别人认为都是死的，他仰壳搁那躺，谁能信他是个真的？妈，你看这有一个，这个是个假的。哎呀妈，这个要是个真的哈，就太过瘾了。你看他死了，搁那寻宝了。给咱们猜一下，这是好的是不好的？我感觉是个好的，坏的。三姨说她穿这身衣服要给她捂发芽了，不发芽，噎死了。我说天冷，让她穿个带帽帽的下来。你看我穿什么？我穿大毛衣。啊，妈，我看，你说吧，这里面是有大东西，你看看，发财了今天。俺爸的小老头在这儿哈，闷儿不放上。你捡那么些生蚝呢？你捡不少吧呀？俺爸都在这个石头缝里捡的，那里面哈有生蚝。咱瞅瞅赖这一会儿功夫捡这些大货，都挺大的，热大。咱能敢想象在这有一个，你都想象不到，你都认为什么没有的地方还能冒出这个大生蚝来。三姨，采访你一下，捡的开心吗？采访一下。开心。你看我捡的。就是椰，这边哈有个好心的大哥管俺们哪里多，下回就上他说的地方去赶。他说老了，老子妹们哈，又是满载而归的一天呢。就问你，俺们家老太太干活有没有认真？俺们都去扒了生蚝这个间隙，一直在这抠小伙了。妈，你捡多少了？你瞅瞅，老太太干活有没有认真？矿底都满了，那全是这些螺。妈呀，挺多嘛呀！真厉害啊！这个海边这个大风啊，都要给我吹跑了。看我的裤子，咱们就知道今天的海风它有多大。哎呦我的天哪！哎呀妈！捡完大票之后啊，你看看俺爸捡多少，你发财了吧？你看看小老头眼神也好用的，又跌了一个。咱们都学学，男不发财谁发财？老子们们啊，今天大声的喊出来，楠今天又发财了。说好的走呢，开始扣开江口小海里了。咱就是学呀，这俩人真红眼的，都说好的要走，又在这儿大开小利了。你瞅瞅这姐俩呢，我都上岸边坐一会儿了，他俩还没上来。他俩太搞笑了，去捡大货去了，捡俩人回来。老子们，我给他看看啊，这不都往家捡呢？赶着些栗子和生蚝哈，给三姨拿走。俺们在这儿哈，经常还能赶到。我一下我都看着了。给咱看看这是什么东西？这是鲈鱼啊。今天要炖一条10多斤的大鲈鱼。这个大厨呢，依旧是小老妹儿啊。海岛最正宗的做法就是用大酱炖它，她最喜大酱了。爆香之后加入大酱，把大酱哈全部用这个油爆香之后，开始加入哈生命的源泉。你看看哈这个大鲈鱼的鱼头，小老妹儿全处理干净了，真的手一比就看出来了。这大鱼老大了，镜头里不显，10好几斤。哎呦我！鲈鱼哈，它的肉质老好吃了，特别香。炖这个鲈鱼哈，重中之重来了，来加2勺白酒啊！看看哈，今天炖这个鲈鱼配菜是什么呀？五花肉、豆腐皮儿、金针菇，还有这个豆芽。咱就看看这小汤吧，现在呢，真不错呀！
等待这个鱼哈，就这么咕等40分钟。A few minutes later. 开锅了啊！这个鱼炖的绝了啊！你看看这个汤，哎呀妈呀，大鱼肉呢？看看呢。这边哈，咱小姨炒的这个海螺也出锅了。就这个大饼的哈，配这么一桌饭菜，我的妈呀，今晚不能给我想迷糊了吗？小老妹儿辛苦了。这个东西哈，怎么吃呢？就是一口鲈鱼，一口五花肉，蘸点这个鱼汤啊，就往嘴里送。还是上海货，外地当地的不有。老姊妹们哈，我就看又香又咸，老好吃了。尝一口哈，这个鲈鱼的汤炖的宽粉，什么味道？就口的大饼啊，哎呀妈呀，香的，太好逮了。这是哈现和的生蚝，蘸上刚才那个灵魂小料汁儿，就这么往嘴里送。好吃，真好吃。今儿个按照老规矩，又得圈死一下了，圈死。那怎么还有碗米饭？ Nice.